七号，共同命运2021国际维和实兵演习的各国参演官兵，在陆军雀山某训练基地的10个区域内，围绕战场侦察、警戒巡逻、战场救护等科目，同步展开针对性训练。训练中，直升机分队搭载快速反应分队展开空中巡逻，到达预定地域后，快反队员们采取八绳同时索降的方式，从10米高度离机降落。通过这个此次演习，一个是我们在这个绳索机降的方式上进行了探索和创新，分别在这个飞机的机舱、这个尾门和这个舱腹，然后同时挂上八根绳索，八名队员同时从机上进行索降，而后快速的投入战斗。我们也是模拟了在这个维和行动中的相对的复杂地形，我们这次也专门挑了这个有这个斜度的啊这个坡上进行机降。在医疗分队训练现场，随着导条命令下达，侦察组首先对陌生地域展开空地一体巡逻警戒，防疫洗消组两架无人机飞出，对临时行动基地周边区域进行消杀作业，随后车辆人员依次进入预定地域，有序展开医疗设备搭设。演习中搭建的二级医院以集装箱结构为主，具备急症复苏和外科治疗能力。我们这个战地救护速度就是第一，速度就是生命，所以这个速度要求是越快越好。我们在19分钟之内就把整个医院全部搭建完成，在10分钟可以把我们全部的物资展开，能够达到收治病人、进行手术、进行重症危重病人的抢救这么一个效果。与此同时，我军参演步兵、警卫、工兵、运输等分队也都在按计划展开训练。记者在外军训练场看到，来自蒙古国、巴基斯坦、泰国等国参演官兵围绕药源护卫、物资运输等科目进行紧张的针对性训练。